晚上的风力标准开起来。那我们是认为说宁愿小心一点啊，所以昨天也做了一个紧急的一个决策啊。其实我也在空中啊，那还好现在科技很发达，所以跟我们的地面跟我们台中市政府的同仁、流水同仁哈，有召开了紧急会议，所以当场决定说宁宽勿松啊，那决定说我们今天要放台风假，所以在昨天晚上最后的时刻呢我们就是赶快做这样的宣布，让今天要上班上课的人那可以在第一时间得到讯息。